嗨，大家好，我是卓，好久不见。七星刚闹鬼，金刚塔正邪，这是一句在重庆非常有名的顺口溜。一从这句话里，我们不难得知，七星刚绝对是个鬼地方。它可怕的程度有多高呢？这样说好了，重庆的鬼故事很多，对吧？而七星刚又被列为重庆七大闹鬼地之一，那诡谲的程度难以想象。七星刚又名七星刚，它位在重庆主城区通远门外，地域不大，具有山城的特征，是一个小山岗。在上个世纪以前，七星刚因为位在重庆旧城以外，那里人烟稀少，很荒凉，几乎没有住户和发展，是个鸟不生蛋的地方。后来随着重庆人口的增加，这里才慢慢有所开发。不过呢，也有很多人说，与其讲七星岗位在旧城区以外，所以过去没什么发展，倒不如说因为它在七星岗，所以没有人敢去发展。什么意思呢？七星岗曾是重庆最大的乱葬岗。在明朝末期，西元1644年时，民变领袖张献忠曾率兵围攻重庆，战争当下杀戮不断，惨绝人寰。根据记载，在这场屠戮下，重庆死伤者高达了万余人，街上血流成河，尸横遍野。那也由于当时的亡者实在太多了，于是张献忠在攻下重庆后，就令士兵将死者全拖出城外埋葬，而这个埋人地就是七星岗。据说当时尸体的数量多到数不清，从远处看还会以为七星岗长出了小山丘，处处弥漫死尸的味道，非常骇人。那也就这样的，七星岗一带成为了大陆西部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鬼港，每到夜里就阴风徐徐，无人敢靠近。是一直到1922年时，重庆推行市政改革，距离杀戮事隔了快三个世纪，七星岗这块土地才终于被政府重视并开发了起来。然而在城市开发的途中，据传言也不是很顺利，诡异事情接二连三的发生，不是动工到一半有人受伤，就是完全动工不了，发生施工问题，甚至光进行拆坟工程就花了6年半，意外挖出了43万具骸骨，人心惶惶。当时就有很多重庆人在谣传，这些不顺利是因为触犯到了鬼灵。于是当时七星岗在开发到一半时，大陆政府还因此找来了西藏活佛念经超度，并特地修建了一座菩提金刚塔，专门用来镇鬼，祈求后续土地开发可以安稳。而这也是开头那一句“七星岗闹鬼，金刚塔镇邪”的由来。那说来也玄乎，自从金刚塔盖好后，七星岗的开发就真的顺利很多了。原本的乱葬岗逐渐成为了大马路，一个个社区也开始在周围盖起。不过呢，我先说了，开发是顺利了，但只限于开发，灵异事件并没有停止。后面在开发结束直到现在，七星岗一带依然有许多超自然故事传出，甚至可能是因为磁场作祟的关系，七星岗附近还时常发生莫名的命案。而其中最有名的超自然传闻是以下的这两个。说到七星岗的灵异传说，就不得不提到1995年的七星岗闹鬼事件，以及2009年的离奇死亡案件。而也正是因为以上两个事件在当时的传播度太广了，七星岗的传闻越演越烈，从此变成了重庆人最害怕的鬼地方之一。据传在1995年时，曾有一户姓高的人家，他们一家三口，爸爸妈妈以及20岁的儿子，他们看中了刚开发不久的七星岗一带，并用了低廉的房价买下了附近的一个社区。原本他们期待就此在重庆过上人人称羡的小日子，然而令他们没有想到的是，一切跟他们想的完全不一样。应该是体质问题，或者是磁场相近，这一家的儿子自从住进七星岗后就天天做噩梦，做了长达有3个月之久，期间想了一堆办法都没用，而且每晚的梦境都异常的真实，更毛骨悚然的是梦境都一样，儿子会重复梦见同一名女子，那名女子满身污浊，全身上下沾满鲜血，手里会捧着一个带血的荷包，眼神阴冷的，嘴角不屑的。梦境的最后，那名女子都会伸出手要儿子把荷包收下，每到这一幕，儿子都会吓得从梦中惊醒，生怕梦里的自己去接了那个荷包。这样的梦境一次两次还好，但连续做了3个月，是谁都会吓疯的。因此在长期噩梦的折磨下，
儿子不堪负荷，并出现了精神分裂的症状，被送进了当地的精神病院。而这对夫妻最终也搬离了七星岗。好，说真的，这样的事情跟其他鬼故事相比，真的还好。不过，在1995年那个年代，口耳相传的速度超快。这则故事不出几周，就在乡里之间引起了恐慌，越传越可怕，大家纷纷紧张了起来，生怕下一个被女鬼所害的会是自己。不过好家在后来的几年间，灵异怪事虽然也有，但并没有对七星岗的居民造成多大实质上的伤害。久而久之，乡民间对偶尔的一些超自然现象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直到2009年，一场离奇死亡事件将七星岗的都市传说再次推向了最高峰。2009年的夏天，七星岗某一处的租屋处不知道怎么的，突然散发出骇人的恶臭，臭到邻居们都受不了了，于是在当时就有人报了警。然而当警方抵达现场破门而入后，他们竟看到了一堆出乎意料的东西。首先，恶臭是因为租屋人死在了里面。当然警方惊讶的不是这个，而是这个人的家极其诡异。他家竟贴满了黄色符纸，就连墙上都被画上一堆红色符号。更可怕的是，亡者的死状很不一般，他眼睛睁得大大的，表情很惊恐，像是看到了什么恐怖的东西一样。而且他没有外伤，那就很奇怪啦，所以他的死亡原因是什么？后面根据法医的报告，真的有问题。法医说，亡者是突然暴毙而亡的。综合事发现场的景象，他是怎么死的，虽然无法保证，但一定发生过什么无法解释的怪事。而自这起事件以后，没开玩笑，就好像开启了灵异开关一样，七星岗的都市传说轰动了整个重庆，说自己撞邪的啦，遇鬼的啦，一大堆。甚至七星岗上还有一个社区，发生了住户多人都说遇到了灵异事件的事情，非常的诡谲又夸张。这个社区很有名，你打开 Google 搜寻社区名字，除了租屋广告以外，其他关键字出现的会像是灵异事件、凶宅、灭门惨案这样的字眼。它就是重庆七星岗的鲅鱼世家。鲅鱼世家，它在重庆有名的程度堪比台湾的民雄鬼屋，无人不知，无人不晓。首先，它的位置在七星岗，再来老一辈的人说，这个社区风水本身有问题，易聚鬼，所以这里时常会发生灵异事件和凶杀案。很多重庆人称它为七星岗最猛鬼社区。当外地人上网提问能不能住这里时，往往会得到的回复是，不要，这里真的不干净，相关鬼事件真的不少。那一种种都市传说中，我觉得下面的这一则最可怕。故事的发生人是一位叫吴飞的网友，而故事的背景是他在鲅鱼世家的租屋经历。吴飞，他是一名广告公司的企划，曾待过许多大大小小的公司。而在2012年，他刚出社会时，他曾短暂在重庆工作过一阵子。当时吴飞在收到重庆公司的 offer 后不久，他便着急忙慌地找房子。由于他当年年纪还小，收入并不高，所以他对房子不敢有太大的要求，他只在乎一点，便宜。所以尽管他早知道鲅鱼世家是著名的鬼社区，周围朋友也疯狂阻止他住进里面，但他依旧在金钱的考量下，毅然决然地搬了进去。当时吴飞想的是，反正我不信鬼神，闹鬼与我何干。没错，他很铁齿，然而他怎么也没想到，往往越铁齿的人越会出事。那个他曾经不相信的好兄弟，即将在不久后来鲅鱼世家拜访他了。而这件事情也成为他这辈子都忘不了的梦魇。2012年的夏天，当天是吴飞搬进鲅鱼世家的第二个月，这期间他过得还不错，除了周边同事经常会说七星岗的鬼故事吓他，有时候回家临近社区的路灯会时不时闪一下之外，其余的一切都好，倒也没发生什么怪事。而当天吴飞一如既往的在与同事吃完晚餐后走路回社区，此时的时间大概晚上9点，九点还不算晚，七星岗的街道还挺热闹的，到处都是出来散步的住户。吴飞走着走着，在他即将走进社区大门的前一刻，很突然的，他发现了一个很奇怪的景象。鲅鱼世家附近的树上正散发奇怪的光源，仔细一看，一片红灯笼被高高挂起。这今天也不是什么节日，也没什么好庆祝的，红灯笼哪来的？怪异的一幕使得吴飞忍不住多看几眼，大概看了有两三分钟吧，吴飞又猛然惊觉不对，因为他发现了身边的人来来往往，但却没有一个人停下脚步看红灯笼，仿佛这红灯笼是不存在的东西，或者说红灯笼只有自己看得到一样。难道是看错了吗？该不会出现幻觉吧？在发现异样的当下，吴飞不敢多问和多想，
他马上假装没事，快步离开。是一直到隔天早上，他才敢用暗示的方式问其他同事有没有看到灯笼。而果然不出所料，没有人看到。那自从那一天以后，不知道是心理作用还是怎么样，吴飞的身体磁场出现了很大的变动。他开始会觉得自己的周遭不对劲，那种感觉怎么说呢？有人在跟着他，不论是上班、吃饭还是回家，吴飞都总感觉他身边跟了一个人。尽管是在空无人的会议室也一样，仿佛有人近在咫尺，却又触摸不到。而且吴飞可以感觉得出来，那人的视线很炽热，总盯着他不安。久而久之下来，按照吴飞的说法，铁齿的他都有点相信七星岗的都市传说了。但是你们说，吴飞在生活上有实质遇到灵异怪事吗？也没有，他的生活一样，所以吴飞也不晓得他的遭遇该向谁诉说，只能把苦往肚子里吞。或是自己上网找资料，要怎么确定身旁有鬼？听说照相时可以照得到鬼，像这样。那这样的生活持续了有一个多月吧，一直到某一天晚上，正当吴飞都要习惯这样的日子时，惊恐不已的事情终于发生了。当天吴飞加班到有点晚，下了班以后，他跟往常一样走路回家。不过那一天不晓得为什么，可能是因为礼拜一的关系吧，路上没什么人，而且越走人越少。当吴飞走到一处没有路灯的桥墩上时，周围还变得一个人影都没有。那大家有没有这样的感觉？周遭没人，安静下来时，你的感官会被放大，应该会吧。而当时的吴飞也是，当他发现身边只剩无止境的黑暗时，那种有视线在看自己的感觉就显得超级的明显，看着他背脊发凉，很不舒服。结果就在这个时候，不晓得吴飞是哪根筋不对，他突然想起了不久前在网络上查到的资料。啊，我来用手机照照看看可不可以照到鬼好了。接着咔嚓，吴飞朝前方他认为投来视线的方向直接拍了下去。拍完照检查照片，这一检查吴飞吓懵，照片正中间竟然是模糊的，模糊中还带了点红影，就像真的有人在自己前方一样，但前面根本没人。这一幕属实把吴飞吓得不轻，他马上往后跑，跑到有人烟的地方，并招了一台计程车回家。在计程车上，他也惊魂未定。但事情到这里还没有结束哦。后面，当车子快要开到巴宇世家，吴飞要下车的前一刻，又一件怪事发生了。当时吴飞坐的位置是在司机的后方，脑子无法思考的他就放空看向窗外。结果在快要到社区门口时，他猛然看到了社区旁边的树上又一次被挂上红灯笼，而且不一样的是，红灯笼下竟站了一个红衣女人，那女人正朝着自己挥手。而在那一刻，依照吴飞的回忆，他好像着了魔一样，看到有人向自己挥手，他竟下意识的挥手回应。等到他反应过来发现不对时，那女人连带红灯笼都已经不见了。所以会是幻觉吗？有可能是幻觉吗？连续好几个月觉得身边有人的吴飞甚至不是，而事实也是如此。那一天以后，吴飞不仅觉得有视线在看自己，他还开始噩梦缠身了，而且梦境出现的都是那个红衣女子。女子会背着他在床边梳头发，会躺在自己身边在他耳边低语，甚至还有一次梦境是女人坐在红轿上摇摇晃晃的向吴飞靠近，下轿对着吴飞笑，超级诡异又异常真实。到后面吴飞都要精神错乱了，白天要面对无人的视线，晚上还有女鬼入梦，谁能不疯？最终受不了的吴飞就只好鼓起勇气将他的遭遇告诉给了同事们寻求帮忙。而重庆本地的同事人也很好，马上帮吴飞找到了当地的老师傅处理。那很明显的，红衣女子想要的是冥婚，这种非常难处理，老师傅也是处理了很久才终于处理好。好险的是一切都有顺利解决，没有留什么后遗症。等完全处理好了之后，被这件灵异怪事吓傻的吴飞，说实话他没有留念，立刻就搬家了，并在不久后辞了职，离开了七星岗，不敢再待在重庆。他生怕自己哪一天又吸引到其他不干净的东西，又或者再一次被鬼新娘找到灵魂，被永远困在巴育世家。吓人吧，故事不长但身临其境，很难想象当时吴飞有多煎熬。那当然的，誉为第一鬼社区的巴育世家，除了吴飞的故事以外，一定还有很多很可怕的传说。像是这个社区很常半夜听到有女生在哭泣，但哭泣的源头却怎么也找不到，不然就是时常有住户半夜被鬼压床，家中的电脑会自动打开，电视会自动换台，或是电梯内的镜子会闪现人脸等等，类似的恐怖传言一大堆。套一句网友的话，来之前要三思，不怕你遇到鬼，只怕你变成鬼。毕竟这里可是重庆最猛鬼地七星岗。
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希望大家有喜欢今天的分享，也谢谢你们将影片看到最后。那最后跟大家预告一下，因为近期我要去做近视雷射了，所以可能下一部片或者是下一部片开始，我可能会戴墨镜拍片，有点奇怪，但不要觉得奇怪。爱你们，我们下次见了，拜拜。